尊敬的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台《早市新闻》，我是苏胜文。今日是1月27号，旧历12月2日。新闻开始先来看到，在俄罗斯的首都莫斯科，拜六拄到近70年来上界大的风雪，部分的地区目前已经累积有40公分的降雪。会当看到路面积了厚厚的白雪，车辆是真歹通行，当地出动了抢雪车，希望赶紧恢复交通的运作。强烈风雪造成路真滑，能见度降低。莫斯科周边有2条高速公路发生真侪起的意外事故，也有50台汽车呢是烧融，影响着通行。根据气象的预报，这波的降雪可能持续几个周末，会一直影响到后礼拜三。其他新闻，再来看到今年海地大地震是满90年。海地政府才打举办过纪念活动，组织人就跨国来送爱。在海地首都太子港的太阳城区，也有拉萨林区，这两个所在为2400多户的贫困家庭送上了将近5000包的大米。头壳顶放着一大包，一面的满足，组织志工在海地首都太子港拉萨林区综合学校为贫困家庭发放大米。我们的不过近半年来，因为高油价和贪腐疑云引发的抗议，海地局势无稳，居民心中有担忧。俺小日子，计划是无在家比那家来，别种不是的嘛。我们算命，我们那没小日子没过得阿比，我们没过得多嘞。我们居民有108公里的关系。隔顿刚离另外一个贫民区太阳城的发放。当地警察不只来支援，更主动向志工透露心声。Actually, this is very important because this is a dangerous area. Okay, there is people who say, I don't want to come here because it's very dangerous. Okay, you come. Today, I want you to know in the name of the PNH, Police National of Haiti, we very appreciate what you do in the country, in this country.在看我宗教，如志神父也特别照顾无法度家己煮食的独居或者是身障长者，在太阳城的中央厨房，连续5天供应一顿的日食，让真侪原本营养不良的长者健康状况开始有好起来。拄好发完米，就来关怀志工，看到大家笑容，所有的疲劳拢无去了。台新闻陈慧义、黄建良海地报道。持续关心巴西东南部淡水河谷矿产公司水坝崩坏事故，即马搜救是进入了第2天，目前死亡的人数来到34个人，也有将近300人下落不明。会当看到建筑物是全部掉伫落公园内面，幸运得救的民众身躯顶嘛拢裹满了泥浆土粉。事发当时，矿产水坝内面的废料溢出冲落来，造成严重的伤亡。巴西总统已经坐直升机前往灾区来巡视，表示会全力搜救，提供灾民协助。目前消防队员有找到一台完工的巴士，不过因为这地点是真歹到位，救援的设备嘛真歹进入，预计死亡的人数恐惊会持续增加。过过一礼拜就要过年啊，每一年新年的时阵，马来西亚的家家户户拢会准备一种传统马来西亚娘家的糕点高加比来款待亲戚朋友。这种顺手工用烘的，形体亲像是开心同款，也有真香的椰浆气味。住在868幼儿园的，就请来亲友的家属、家囡仔来体验制作。你知道咖啡是在什么时候吃的吗？新年。为了让囡仔因了解传统团烘的手工饼干高加比。租借868的幼儿园，请来一身好手艺的神友家属现场示范。龟甲饼呢，它是一个很传统的一种新年糕饼，但是呢，孩子们呢是没有机会呢去亲身去体验它的整个制作过程。我们又可以找到一位
真正懂得做给咖啡的师傅，让我们的孩子体验到他是如何制作的。大妈妈也协助囡仔体验烘的过程。宝宝的一顶面糊倒伫个特制长柄的圆形饼模的一边的时，另外一边必须马上合不完，然后放伫个炭火顶头边来边去来烘。你在那边你会觉得怎样？不知道。然后你觉得做鬼咖啡会辛苦吗？不会，谢谢他们做鬼咖啡给我们吃，我要感恩他，因为他跟我一起做鬼咖啡。大妈妈也带动囡仔唱新年的歌曲，表演年兽的故事，让囡仔熟悉农历年以及过年的风俗和意义。台新闻陈瑞文马来西亚报道。马来西亚的主题之间关怀一对母女，因为查某囝挡袂牢红狮暴力对待，瘫痪在床。回来到后头厝以后，妈妈为着要照顾伊，将头颅撕掉，但是生活经济嘛出现了困难。主席除了给他们生活医疗补助照顾，也动员来协助病扫。主席照顾好尼拉威尼瘫痪在眠床，任意会志刚到厝内替伊清理伤口。We are here ready to clean you up a bit, huh? Okay. 27岁尼拉威尼因为家暴流落了病尾，在2017年的时发作，从此倒伫个病床。负责照顾伊的是妈妈华珊蒂。Saya sudah berhenti dia jaga. Sekarang part time kerja sudah 10 hari kilang saya packing. 尼拉威尼靠片尾讲来进食，妈妈一个人照顾无闲，通好整理家务，环境卫生影响查某囝的健康。组织志工动员协助摒扫。今天来打扫的人员呢，就是之前我们来帮他洗伤口的时候，就看到他家里的环境就是很不卫生。我已经跟他阿母讲了的，因为你的女儿这样子啊，环境很重要，这些东西可以把那个鸟啊放出去，或者狗送给人家。超过10位志工做伙投入，4点钟终于完成摒扫。看到他一直在笑，说很干净，他一直讲在很干净。看他坐着也笑，站着也笑啊，好像很整个人不同气咯。Banyak happy, banyak terima kasih. Oleh orang mari bersih, banyak tolong kasih. Saya anak pun ada banyak tolong. Doktor pun mari tengok dia. 改善环境卫生，对华山地一家身心健康嘛渐渐改变。台新闻刘美贤、杨文辉，马来西亚报道。镜头转到登来台湾，伫花莲的岁末祝福，昨下晡伫金书堂举行。50多年来，主持人对花莲出发，同时嘛用心用爱守护在地。就算讲是东部热热腾的台11线，嘛一步一步走入社区关怀，带领出不少人间菩萨。江上林叮咛大家，爱将正法落实生活，传承慧命。花莲区受精岁末祝福，1000多人伫个证书堂得心坚定。他的苦来自于儿子女儿没有在家。花莲县的地形真长，主地之间用爱守护第11线，亲力偏乡关怀独居的长辈，关怀隔代教养的囡仔完成学业。18年来，慈善奉仕带出3位受精主神，也有当地村长报名见习。我们会用感恩、尊重、生命爱守护台11线，请上您免烦恼。主祭大家庭欢喜添丁，83位新法爷菩萨，也够烟雾当属受证，接下正严上您的福慧红包团成发妹。我觉得我自己慢了，那当然慢了里面我会紧跟着，那的确慈济的路是对的，对所有的众生，对生态环境的呵护，所以值得我去追随。福在祚中得欢喜呀，慧在善解得自在，期待大家走入佛法，没有法呢
是无法把这样的永续慧命传在后代。点传心灯。祖籍对花莲开始，走入第53年，如今新的政治遍布全球，就亲像一拍一拍心灯，点到世界的边边角落。台新闻花莲综合报道。为了让民众可以安心过年，春节期间警消人员都没休困，而且勤务也更多。为了要感恩他们的辛苦，北区主席这天是走访了警察局，向他们来拜早年，也献上新春的祝福。过年前，主席内湖联络处启动警局关怀，然后煮卤味的志工捧出了拿手的菜。有几次他们都吃得很开心，所以我才想说再继续卤豆干去跟他们分享。春节将要到，警消单位开始重要节日安全维护工作。主席志工带着祝福礼慰问警消人员，等于是24小时在守护着，守护着我们大家的生命财产，所以我们真的是很感恩。送你们苹果就是，平平安安嘛，橘子呢，大吉大利啦，这个枣子跟豆干，就是祝福你们早日升官。哦，受到师兄师姐们的祝福，这样一早就让我们同仁都觉得很窝心啊，这样子让我们觉得非常的暖心。Police 大人全年无休，中山区主席志工除了送上好食的食物来慰劳，更贴心准备这份的礼物。我们每年都有来那个大直啊，就是说春安关怀。今年呢，我们带着这个很漂亮的手巾啊，爱地球很简单啊，那希望大家都能来做那个神水啦，还有蔬食三好啦，还随身要带五宝哦。爱地球很简单，其实这个都举手之劳的啦，这个都传下去，传给我们的小朋友们。国库志工陆续走访警局消防队，熟悉师兄姐来访，警员肯定志工长期付出。谢各位师兄师姐来给我们慰勤，还有给我们鼓励，不管是对我们的祝福语，还有对我们的一些那个近思语，其实帮助都很大。收到情书语，人民的保姆时时提醒家己，好话热心温暖嘛围绕在身边。台新闻台北报道。台中花博台科技人文馆平常时就已经是真热闹啦，到了假日，这人是搁较侪，而且也有志工会伫会馆内边用自编的歌曲来吸引民众，就连演奏的乐器拢是环保回收来的，参访的民众也可以当对着歌曲做回来合唱。你若来台中，请你真少看，住这环保站也有一定的志工。你若来台中的歌词。经过慈济志工周景志改编，变成了浅显易懂的环保歌曲。假日的午后，花博大爱馆传出歌声，参观的民众不自觉移动脚步。写得非常的平民化，就是很亲民，所以很容易记。希望我们这一代也要为我们那个下一代的那个历代祖孙着想，好好。赶快哦，例行环保。这环保歌曲唔拿干那几首，创作者是慈济志工周景志，十八年前开始做环保，手上这把吉他嘛是回收来的。有用叫做宝，无用就变垃圾，也退出来，咱把这个物件整理也对不对？就用个用啊。我们回收的目的是在污名延续，不是要人家的东西啦哈。音乐真紧，都应拉近彼此的距离。周景志在大爱馆走动式表演。即阵来自桃园的民众现学现唱，因为每个人都要随手来做环保哈，真的保护地球。那环保志工的写照就是，阮就是一群快乐的环保小尖兵嘛，派当古下坡啊，做俺大行拢分享些啊。上人说了，我们要把垃圾变黄金，黄金变爱心，所以我把乡人讲话给融入在歌曲里面。志工甲环保用唱的给你听，志工拿出绝活。逛大爱馆，惊喜不断。大爱新闻将军李月维台中报道。
6:45来关心天气，今日受到强烈大陆冷气团的影响，透早各地气温拢只有10几度，北台湾规天体感偏冷，高温无到20度，中南部含华东地区大约是20到24度，不过中南部地区啊，这日暝温差较大。这波冷气团的水汽偏少，只有东半部和北部的山区会有局部短暂雨，其他的所在大部分拢是晴云到好天的天气。另外，空气品质的方面，云嘉南也有高屏地区较高累积污染物，空气品质是感冒色的提醒，短时间可能会来到红色警示。等到日时，这风速增强，酷暑条件转好，就会改善了状况。继续来关心详细温度预测。劳动部伫拜三正式公告，客运业会当伫年节固定假日来放宽7天爱休一天的规定，等于客运司机会当连续上班9天。但是交通部长林佳龙伫脸书顶端表示，无赞成司机长时间开车，希望业者也是爱尽量以7天爱休一天的方式来排班，同时嘛会公布10天才休一天的排班业者，予消费者来家己选择。想要坐客运，就要等补位，拄到春节更是一位难求，驾驶人力调度成为一大的考验。劳动部23号公告，放宽客运业弹性工时，同意驾驶会当连上9天的班。交通部长林佳龙25号指示，必须公布采用10-1方案的业者，保障消费者知影的权利。会考虑，考虑其他家。对。为什么？危险性吧。疲劳驾驶啊！可是如果每一家都这样呢？对啊，还是年假的时候还是会打。都惊到时阵无选择，民众真担心。放宽10-1，劳动部嘛有弹书规定，单日工时超过11点钟的工数，上多连续3天；驾驶时间袂当超过10点钟，两个工作日之间嘛要有10点钟的休息时间。但民众感慨，有点夸张，因为我们。平常就是一般上班族也都是1到5天这样，就是至少有6日可以休息，安全比较重要。过年就是也是要轮啊。那有排超过7天吗？没有啊，没有。现在目前都还是没有。对。尽管劳动部公告了后，真侪业者还在观望。交通部长林佳龙更是直接伫个脸书铺文表示，排班需要弹性，但安全袂当拍折。无赞成予司机长时间驾驶，并且主管机关掌握春节期间的驾驶班表。公告后7天了，他们必须要劳资双方跟劳委协商嘛，工会同意的话，他们就可以实施。那他们可以实施，那接下来第二步骤就要调查有多少驾驶员可以配合。公路总局表示，会伫29号进行召集客运业者，确定驾驶人力调度，春节以前向大众来公布。收运期间，也会透过车辆动态系统以及路检单位联合客载业者，来予行车安全拍折。大新闻黄进庭、梁家明台北报道。高雄一名18岁女大学生进前骑车摔倒去，正边的脚顶冠有一个手掌大的空碎。伫个送医包扎出院进前，医生是千交代万交代，2天伫个换一个药啊，但是伊煞是无听话，等待1礼拜后回诊。空嘴都已经生疼，若是更加晚一段时间，可能就要将整个脚盘都切掉。足背的一个地方有非常多的一个大概30到40只的一个蛆在伤口上面爬来爬去。实在有够恐怖，这是大学生1礼拜无换药啊，伊的脚的空嘴竟然生疼。这个伤口假设没有及时处理的话，当然就是比较有可能有感染的风险。那严重可能有一些蜂窝性组织炎，那更严重当然有需要手术或者是有一些截肢的风险在。
医生客生理食盐水，赶紧帮忙清洗。医生怀疑是喉型伫空嘴附近生卵，才会变成安尼。平常时拢是伫安养院的长辈会发生，不过这回出现伫少年学生的身躯上是第一道。生理食盐水来消毒伤口。照顾空嘴无哈困难，用食盐水清洗，保持空嘴清气。比较潮湿分泌物比较多的伤口，可能就是一天换一次到两次。那如果说这伤口是比较干燥的、比较干净的，我们可以建议病患可能两天、三天再换药一次就可以。医生建议嘛，会当转来病医，请护理人员帮忙按时换药啊，才会当让空嘴较紧好。台新闻中心王昭忠高雄报道。主席中区联谊会和主席之间定期拢会到苗栗岛南来义诊，其中有一对翁仔某，先生是齿科医师洪建明，为患者看诊拢真用心，搁再加上太太赵亚萍伫个边啊斗相共，互唱互随，做伙行善。每一摆替患者看牙齿，牙医师洪建明拢真细心。这个可能就刚好就有点发炎。同学师姐赵亚萍伫个边啊陪伴，互为关怀患者。这对翁仔某在台中开牙医诊所，平常时有闲到店参加义诊。实际有去义诊的地区，他们有需要人力不足还是需要的时候，都会通知嘛。啊，我有空档，我就可以抽空去参加。可以出来跟大家结一份好缘，然后奉献自己的心力。那现在在组内的话，我也承担的是户外组长。付出无所求，会当减轻患者的病痛，是上大的欢喜。在这个领域里面，看到我们的人世间的悲苦啊，还有就是这个人体的病痛啊，一人一心，能够让大家走向这个快乐的这种心境是最好的。一边一心，几尽情深，团大爱。大新闻精神秘志工蔡文玲、张德全苗栗报道。台北主宰病院心中医治团队前往一位打出院的患者厝内底来为伊打扫整理，也带来了真多新的家具，也佮有日常用品。这位患者平常时含查某囝相依为命，这份的医疗团队也佮有社区之间的大心，就是希望患者会当早一日恢复，也会当顺利来过好年。好，带着准备的新家具和日用品，医护同仁和社区志工来到台北主治病院第十五例换心脏的杨先生家内，为伊打造新的徛家环境。负责医治的医师盛大忠和团队了解伊的经济状况困境了后，已经来过杨家一次。这次准备了新的碰床家具和小电器用品，还有伊大新买的电磁炉。移植病患，我们建议不要生食，要这个食物要煮熟消毒。小小的心意，帮他准备一个这个电磁炉，让这个女儿很乖嘛，可以帮爸爸煮食一些熟食。新年快乐！换心脏的人杨先生是一个单亲爸爸，查某囝目前读高二，院长赵友成烦恼囡仔读册环境，特别经了册桌啊甲台灯。马上上证书椅，希望伊每年会当顺利考掉大学。啊，有一个新的桌子陪他在考大学这段路上呢，能够顺利成功，也送他一本施工的近思语。也许他有困扰，也许他觉得有一些事情没有长辈、没有好的老师可以告诉他答案，都可以在这本近思语里面找到人生的方向。师姑师伯都在帮忙整理家里。然后院长又很关心我们，然后医生也给爸爸信心，然后爸爸不会担心开刀啊什么样的，然后他就都很顺利啊。现在院长就是我心内的菩萨，有菩萨在的啊，还有我们的盛大医师在，这种笑容真的。布置好新家了后，医护同仁回去到病院，为出院的杨先生送上祝福。新的心脏以及焕然一新的家，是医疗团队送给杨先生的新年礼物。因为伊伫咧好姻缘，爸仔囝两个人从此结了一段佳人。台新闻刘佑荣、张正龙新店报道。高泽立辉主席志工陈进辉，十七年前加入主席以后，伊就利用下班的时间来投入夜间环保，而且伊还佫将回收的概念充分运用伫个工课顶端，包括万用的工具车，也是工地照明灯，
拢是利用工地废材重新组装，会当讲是回收的创意专家。52岁陈敬辉是同事眼中的回收达人，因为所送的万用工具车，也是手中的工具，拢是以回收再制作。伫这工地外口，这个万能夹梯啦、啊房啊，这拢回收的。包括这个计环看的中，就包括这个工地嘛是回收的。卖物件啊，再利用，啊做成按需要的物品，也是工具呢。迄心内吼，实在是足欢喜。他废物利用的能力真的是一流了，可能跟他长期做环保也有关系。所以，伊工地所有的剩的材料，伊拢会甲捡起来，可以回收就回收，可以再利用他就再利用。好了，上工了。在上班暗时，陈敬辉就换着租借蓝天白云，做夜间环保回收一定十七档。我感觉做了真欢喜啊！啊，用下班时间来做一寡有意义的工作，赞啊！唔拿做回收，只要休假，包括相机、发电、风扇，甚至是便衣机工，也是入金账。陈敬辉差不多达行拢参与。做租借啊，上届多是会当。含无同的人结一寡好人缘啦吼，答案的时间充足，答案的生命达扩大安的良人，生命内面的过靠意义安尼。百会当付出的每分每秒，陈继辉甲真侪年环保回收心得运用伫工作上，希望家己的用心会当来影响他人，互更加侪人了解付出迄份快乐的滋味。大新闻学院的林道明高雄报道。世界青少年创客发明展这两天举办台湾的选拔赛，先上场的是国小组小朋友对生活当中来找灵感，亲像是伫高雄的囡仔听到停水啊，就会非常的烦恼，所以就发明了家用智慧型的水塔，要来解决生活问题。其家拢必须要的水塔，都亲像只是一个模型，但是内底有机关。当注意减到一个程度，计划性的浮球就会驱动面顶的摩打，缩减水龙头的流量。而且发明这款省水神器的人就是伊。在停水的时候，我们就是会很紧张，就想说一定要赶快储水。要是水真的用完了，然后马达我们又忘了把它关掉，它就有可能会坏掉。所以解决这个问题。患者坐伫轮椅上爬爬走，脸也免不了会粘到垃圾加灰尘。不过只要把轮椅停伫即块绿色板啊面顶，启动开关，履带甲后面的轮啊就会转，自动清洁。跑步机在往前跑，因为它会带动轮子往后走，所以说我才想到，可以使用这种设计，而且轮子也不会滑下来。他们的想法提出来之后，制作上其实是有需要大人的资源，可是我觉得这是无可厚非的。其实做发明不一定要有很深奥的科学原理，但是就是说要实用。一个来自新店的囡仔，用家乡特产笛啊制作音乐盒啊，内建四首歌。应该会当家己谱曲创作。青少年创客发明展举办第15年，发明的项目包含安全健康、绿能科技、运动娱乐等等。敢若是各小组都超过200件参加，让囡仔在生活当中找卡斯，对幻想者变成卡达实地发明家。台新闻林义婷、李明华台北报道。以上是台记新闻的部分，结束国际新闻，咱将时间交予明君。好，谢谢盛文，继续来关心博宇新闻，我是倪明君。大学学测结束了，昨天第二天考场秩序大致正常，没有重大违规。不过社会科还有自然科的缺考率明显增加，可能是因为新制度五选四的关系。感恩。除了原本就有提供的文具之外，暖暖包更是一袋一袋的拆。家长们在一旁守候，帮忙加油打气，更不忘温馨叮咛：就叫他多穿一点啊，戴帽子、戴围巾、戴口罩。因为师大附中考场穿堂比较冷，然后风也比较大，那所以我提醒孩子就是说，如果怕冷了，你要戴帽子，然后还有准备暖暖包。那当然就是说热水保暖的那个温水瓶，这是一定要的。
学测第二天考数学、国文写作和自然，都是比较需要动笔写的科目。做好保暖措施，才不会让手指僵硬、脑袋打结。更重要的还是得继续保持平常心应对。就是把考前错的地方那一章节再复习一遍。那今天的心情呢？因为昨天考完了嘛，那今天第二天的话，我觉得还是因为没有对答案，所以还是平常心，就照平常心准备，然后就细心一点。老师妈妈有提醒昨天不要对答案之类的吗？有啊，就真的没对，怕影响到今天心情。根据大考中心回报，学测第二天午后，学生都比较进入状况，没有出现重大违规。不过在缺考率的部分都明显变高，尤其自然科飙到2.9%。从这里面呢，我们也许可以猜测，有部分考生为了保险就报了5科，可是，在实际准备的时候啊，发现说有一些准备可能不充分，他就会决定临时放弃某一科。大考中心提醒，学测成绩单会在2月25号开放查询，隔天寄出纸本。如果有疑义，要在3月4号前申请复查。大学环节邓英中台北报道。这一次的考试，社会科还有自然两科很难，鉴别度非常高。而国文手写就是作文的题目是《温暖的心》。国文手写每次都是大家热烈讨论的焦点，今年感性题目部分出的是温暖的心，同学们都觉得很好发挥，但老师担心写法会太多雷同，要写出感情拿下高分不容易。是因为我今天早上忘记带我的身份证件，然后母亲为我带过来，然后我就用这件事情来做例子，写到了为善，却没有把后面的动机，或者是你从这个善念出发，或者是背后的体悟，你就不能够把这个所谓的温暖表达出来。理性论述题则给了两个图表，要写出自己观点是否支持国中小校园禁止含糖饮料，算是平易近人。整体试卷易守难攻，预估分数大多会落在 B 级。能够发挥在赞成吃糖，就是大量摄取糖的这个角度是比较难发挥的，所以我觉得在时间有限的情况之下，预估大部分的孩子都会选择就是赞同中小学生这个校园里头禁止有含糖饮料的出现。至于在数学部分，有不少生活类题型，像是用厨师料理方法来考排列组合，用大肠癌筛检考几率，重观念计算都不复杂。那这次的试卷它是比较简单，但是它的简单并不是那种很平庸的简单，它其实是让那些学生啊，只要愿意尝试，在平常的练习上面它能把它扎实的把它训练完啊，对于基本观念呢，他也都能把它了解透彻啊，不会去过度钻研那些难题哦的学生来讲，对他们来讲，他们其实是帮助非常大。至于压轴登场的自然科，果然和第一天的社会一样，难度大增，要做出明显分流。题目不但数量多，也着重议题和实验，有部分还需要绘制图表才能找到答案，鉴别度相当高。大爱新闻黄怡杰、邓英中台北报道。再来关心医药消息，心血管病患还有部分慢性病患会服用抗凝血剂华法林，降低产生血栓的几率。虽然可以让血栓几率下降，但没有正确服用的话，反而会有出血的风险。冬令进补，来碗补汤，全身暖乎乎。但是补汤里的当归、人参、银杏类等中药材可能会和抗凝血剂产生交互作用，影响凝血功能，发生出血现象。因为沃法林它需要经由肝脏的代谢，那所以只要会影响肝脏代谢的一些药物，它其实它都有可能会影响到沃法林的浓度。那一旦跟其他的药物有交互作用，沃法林的浓度上升，它就可能会造成严重的出血。那很常见的就是在皮肤啊会出现很多的淤青，那或者是牙龈出血，严重呢可能会有血尿或者是消化道的出血等等的。人体依赖血液循环将氧气送往全身，维持各器官运作，一旦血流受阻，将导致组织因缺血而坏死。传统的口服抗凝血剂 Warfarin 会抑制血液凝固，预防血栓，因此被广泛用在心房颤动的中风预防与放置金属人工瓣膜等患者身上。但由于 Warfarin 很容易和其他药物或食物产生交互作用，影响药物的吸收与代谢，因此在使用时必须特别注意。那最常见的呢，就是感冒药或者是葡萄柚，这一些食物或者是药物呢，都有可能会让 Warfarin 的浓度上升，造成出血的机会增加。另有富含维他命 K 的蔬菜，像是芥蓝、绿花椰、黑木耳、金针菇、九层塔、
姜蒜也都会影响抗凝血剂的药效。不过药师表示，其实只要每一餐所有富含维他命 K 的蔬菜量控制在固定的范围内，就不易让药物浓度有太大的变动。那食物上含量多维他命 K 的，包含像是深绿色的蔬菜，还有像是动物的肝脏、内脏等等，所以如果一旦与这个药品并用的时候，我们可能往往会因为摄取过多，造成这个药物的药效，然后导致出血的风险增加。医师提醒，长期服用抗凝血剂的患者，可以向药师咨询哪些食物、健康食品或药品要避免摄取。若有淤青、排血便、血尿或严重头痛、肢体活动不对称、无力，就应该立即就医检查。手机品牌华为被质疑可能用来收集资讯和情报，让很多人担心资安的问题。但实时使用 Google 或是脸书，资料都会被回传，收集使用者的行为，也就是大数据研究。而真正要注意的是，随机下载的 App 或影片才会让骇客有机可乘，要特别小心。手机 App 应有尽有，想下载什么一键就搞定。现代人人手一机不离身，但各家手机都会将资料回传，资安问题可能出现漏洞。民众是否会担心各自外泄，又该如何预防？各家公司都已经把这块做得应该不容易外泄啊，也不容易让骇客骇进去。对，所以担心其实还好，平常就是不要上那个危险的网站就好了。3C 达人也建议，相关身份证密码别记在手机里，或是将资料锁起来，避免外流。而手机系统注册时也会将资料回传，主要是为了保护会员服务等，民众不必太担心。其实不当连接可疑网站及下载非法 App， 更容易让骇客趁虚而入。你今天点了不当连接或不当影片，当你点选下去的同时呢，你的手机的后门呢已经也打开了，它就可以从后门里面呢去看到你手机的所有的照片啊，甚至于联络资料。有时候有一些朋友或者是中毒传那个连接给你，你一定要再问他一次，请问一下这是什么东西。看见奇怪网站千万别乱点，资料才不会外泄遭有心人利用。手机在手，安全不能没有，自我防备一定要做好。带新闻范秀仪、徐英豪台北报道。接下来是暗角外的天空系列报道。对失明者来说，职业的选择有限，不少人透过按摩为生，而现在有许多团体帮助他们可以当老师、听打员、总机等等。不过要学习盲用电脑并不简单。在台湾，视障者从事按摩工作非常普遍，就连后天失明者的职业重建辅导也会以按摩作为优先选择。因为那个是前人都走过的路，而且也真的有市场需求的工作。在台北市，视障按摩一个月最起码可以赚到20000元，加上身心障碍者权益保障法规定，企业每67人就要聘用一位身心障碍者。视障人士只要跑勤快些，甚至可以月入8到10万元。而且对后天失明者来说，一定会思考除了按摩之外，是不是还有其他的工作选择。按摩、音乐，现在要多一个电话客服，不要再想有别的了，没有了。那为什么我们无障碍协会的网站上面会有来那么多类别呢？很简单，因为这些人不相信社会的框架。听打快手、高中老师、茶饮店老板，这些职业都是失明者颠覆传统的选择。在我进来之前，他们并没有碰过热水。19岁开始发生视网膜病变，林家珍就休学投入职场。最辉煌的记录是在台北市东区经营一家咖啡店，长达10年。本来学的是环境工程，眼睛变这样根本就没有办法从事相关的行业。我就自己想说，熟能生巧的工作应该可以胜任吧，所以才就是自己就一脚踏入了餐饮业。林家珍成功的创业经验让他被延聘到启明学校教学。我到了这边，我才第一次感受到、认识到原来有这么多跟我一样的身心障碍的孩子们，根本就不知道自己的未来在哪里。尽管2018年时他的视力已经恶化到重度视障，还是努力将经验传承给视障的孩子们。5点练功课。这个是语音棒秤，这个就是水满警报器，热水碰到这个尖端的时候，它就会有所感应。
教这些视障的孩子们学习使用科技辅具调制梅子茶，因为他们都已经学过按摩了，想尝试不一样的技能为未来铺路。因为我们是复健按摩科啊，可能就是往按摩，不然就是往餐饮服务这个行业，能够增加大家的生活自理能力，然后甚至增加自己的自信心，那就是一件很棒的事情了。身形高人一等的李炳宏是台湾第一位眼盲律师，因为早产影响视网膜而先天失明的他，透过努力取得律师执照，目前在法律辅助基金会工作。劳资纠纷的部分的话，也许是像是那个有没有职业灾害的问题，然后另外一个部分就是那个失能给付的部分，那个金额，因为以现在这个劳保局给付的那个额度呢，以现在来讲是不太高的。由于中途失明者必须经历心理重建、生活重建和职业重建三大阶段，但是生活重建的受理单位是各县市政府的社会局，职业重建的受理单位则是劳工局，对口单位的不同有可能会对中途失明者带来挫败以及衔接上的困难。在我们现行的身心障碍的权益保障法，从第33条到第37条有一系列的规定，另外呢劳动部其实也针对相关的一些事项，包括什么是职业辅导评量、职务再设计、创业服务等等呢，事实上这些部分它都有定一些执法，做一些比较细部性的规范。其实台湾目前有许多民间团体对于视障者的生活与工作重建都很有经验，专家建议不如透过这些单位去跟社会局或劳工局对口，千万不要因此苦守在暗角，失去了重生的机会。如果能够真正按一直持续以如是以恒呢，我认为光那个你心里蕴藏的那个磁场就不得了，你已经把你的第六意的意识哈，已经转成智慧了，你已经改转世成智了。当你转世成智的时候，你很简单，你就可以悟，你就会自己会去领会到，那个树绝对是比这个荤的东西还好。咱的食薰是拢家己变出来的一挂理由，什么爱迄个有营养啥，我认为它本身就是一个腐烂的东西，在你的胃肠里面总会好。真言上人岁末祝福，昨天早上在花莲静思堂举行，四大志业同仁齐聚，上人勉励大家以佛心为己心，以师智为己智，让人生活得有意义、有价值。22个家庭亲子都在四大志业工作读书，花莲岁末祝福，此际大家庭欢喜团聚。然后接了高背轮椅让他上山。医疗团队爱不间断，花莲慈济医学中心心联病房带着癌末病友走一趟太鲁阁，回一趟老家巡田，圆满人生心愿。这是我们第一次心联旅行社带着病人去看看他想看的世界，我们可以圆满他的身体、心理、灵性的照顾，让他过得舒适，让他好好的离开。132位新发义菩萨及荣董受证，接下正言上人的福慧红包，誓愿以佛心施智为己智，传递大爱。要以佛陀的心为自己的心，佛陀心啊是大慈悲心，施智呢是行在菩萨道上，为天下祈求平安，为自己呢未来新的一年发心立愿，把自己的生命呢用在有价值的生命，这才是我们人生来一趟的最宝贵的精华。愿地狱皆能成净土。慈善、医疗、教育、人文同行法传，四大志业演绎37柱道品，用坚定道心至诚发愿。四大一体，立宗不忘，发心立愿，妨碍用财。四大志业，善尽良能，
我们会和和复学，全心努力。点传心灯，点亮盏盏心莲，启发善念，共同祈愿天下无灾，菩萨大招生，共行菩萨道。大爱新闻花莲综合报道。而花莲场下午的岁末祝福，慈济志工也演绎了37柱道品，发愿弘法，也要把佛法落实生活。台上的新八义菩萨，法入心，法入行，动作整齐，展现道气。台下法海区300多位师公也用手来说法，共同精进在菩萨道。中美洲瓜地马拉的岁末祝福，今年由美国职工助援，大家也在活动圆满后到慈济东方小学发文具和奖学金，陪伴孩子的求学路。瓜地马拉岁末祝福，美国慈济志工远道而来，福慧红包传递的是远在地球另一端正言上人的祝福。心灯燃起，众人祈求天下无灾。我用感恩心送走过去的2018年，我们也用欢喜的心迎接莅临的2019年。今天能够很平安的坐在这里祈福，我们都是有福的人。迎接新年，志工也前往慈济东方小学发送书包及文具。同行的仁义会医师关心小朋友口腔健康，耐心喂教，是让小孩子的牙齿 更健康。你有什么坏处？他如果蛀牙很多的，叫老师登记起来。那刚才他登记了吗？那个登记了。好好好。啊，蛀牙不多的，然后不要吐掉，加半个钟头不要吐掉。好。慈济人不曾中断的关怀，让少欲知足的人们也能感受到心灵的富足。大爱新闻，真善美志工吴慈田、李慈展。瓜地马拉报道。而在英国，志工也在曼彻斯特举办岁末祝福，第一次中古演绎《药师经》的中曲。慈济在英国曼彻斯特的2018，把祝福轻轻吹进大城暗角，这股暖风绵延到2019。勤勉人员以善修福，付出无私的大爱，陪伴有情的众生。岁末祝福感恩会，简单来说就是有您们真好。感恩每一个志工的付出，因为没有你们的付出，那这个世界不会变得更好。那我们在做的是这些有意义的事情，跟有这些爱的行为，也不会被传达出去。钟鼓演绎，出世提升，每个敲进人们心中的鼓声，代表着善念，扎扎实实住了进去。大爱新闻真善美志工王以杰、王素珍英国报道。很多人因为做环保扭转命运，其中一位林美凤，从小就失去父亲，家境困苦，到装订公司做学徒，认识了先生，生下2男2女。后来妈妈失智走失，找到已经过世，刚办完妈妈的告别式，先生又因为中风往生，双重打击。透过做环保，走出了丧亲之痛，开展不一样的人生。哦，也无看收灯的冷风对面吹，面前。你在天顶过得好无？你的相片，原来这么少年，但是我已经是76岁的阿嬷。那一年你走了真紧，我有真侪话袂赴甲你讲。我即马真想要甲你讲，我有做好一个妈妈甲媳妇的责任。面对困难，爱坚强。爱顾好这个家，爱把自己顾好，我有做到，你敢有看到？
脑海中的挚爱依然是30年前帅气的模样。1988年，母亲与丈夫相继往生，一时间失去两位至亲，让林美凤对人生失去希望。但打击却不止这样。办完外婆的丧事没多久，一个月多，爸爸就突然也走了。再加上邻居们有一些闲言闲语，对他来讲又是另外一个伤害。不管传闻再怎么刺耳，为母则强，还是得打起精神撑起这个家。纷乱的心在佛法中找到一片平静。我的心人骂我，就是替我消业，我的精神提来跟朋友学念经，念经的时阵，我的心才会静落。他也很希望我们这些子女能跟他一样，能够多听上人的法，包括我们家的电视打开来一定就是大爱台。其实我们在潜移默化当中，就已经接受慈济。我感觉妈妈进入慈济之后，她变得懂得安排自己的时间。比如说这个时间她应该要去做环保，这个时间她可能要去做医院志工，然后当然她也把家里顾得很好。摆脱丧亲阴霾，现在的美凤时常是一大早就来到环保站，和蔼的笑容与其他志工亲切问候，也用鼓掌双手做环保联络感情。他有时间就会来环保站，因囝公司有环保的物件嘛，拢会扎倒转来。我感觉讲这点我都做配合伊的，很落实上人，就是亲近在自己家里面的那个心哦，省水啦、省电啦、种种安尼啊，省起来哦，拢做进步是的。面对人生挫折，他在善的道路上找到人生方向。除了环保站、静思书轩、医院，也都能看见他的身影。我觉得妈妈她很棒的一点就是，她可以几乎是以慈济的事情为主，然后每天都做的就是活得很开心，感觉上她自己就是很有用。虽然我自己没有做到很多，但是慢慢的我都有，就是以她为目标，就是希望自己将来能够像她这么的投入。我妈妈虽然她自己讲她很渺小啊，可是在我心目中啊，这样的渺小真的是很伟大。妈妈的伟大，子女看在眼里。1996年受赠慈济志工，成为荣董。往后10年还圆满了4位家人，也成为荣董。不遗余力参与慈善救灾希望工程，有愿就有力。我感觉以前我就是做不到，现在我要尽我的力量去布施、去服务、去结好缘。再来关心国际消息，法国黄背心运动连续第11个周末，昨天是将近7万人走上街头表达对政府的不满。大批民众手持标语示威抗议警民速度冲突。巴黎大约20000人抗议，42个人遭到逮捕。抗议群众也在共和广场首度夜间示威，网络有数千人响应。也有民众受够每个星期的暴力抗议，决定今天要围上红围巾反制，谴责黄背心运动的暴力行为。
瑞士山区的积雪非常厚，为了避免雪崩，会用爆破制造人工雪崩，减少雪量。新闻最后一起来看看，也感谢您收看这节的大爱全球新闻，祝福您平安欢喜，我们再会。